欢迎回来，感恩您点进来我的视频。家里有买到大虾，打算今天就来做一道简单的嫩蛋蒸醉虾吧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这道蒸大虾做法简单，而且也可以在家里来客人的时候快速做好招待客人哦。鸡蛋和大虾这样蒸，味道鲜美嫩滑好吃，而且不需要开锅煮炒，很方便哦。这道蒸菜也很适合在过年过节的时候做个家人吃，大虾寓意笑哈哈，鸡蛋寓意圆圆满满，是一道非常吉祥的佳肴哦。赶紧关注我的频道，顺手收藏食谱了，不然还真怕你找不到我了。食材只需要大虾和鸡蛋。鸡蛋打入碗内，加足够水，水的分量可以少一些，因为蒸大虾也会有少许虾汤汁哦。下一茶匙盐，一茶匙胡椒粉调味。搅拌均匀。蛋液过筛。大虾剪去须和头部，去虾肠，洗净备用。腌制大虾，一茶匙绍兴酒，一茶匙酱油，一茶匙姜粉，一茶匙胡椒粉。抓匀血肠腌制至少30分钟。腌制好了就可以蒸一蒸，蒸大约3分钟左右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太熟，因为还需要蒸蛋。倒入蛋液，再送入蒸炉蒸熟就可以了。鸡蛋不要蒸太久，避免过老，口感不嫩滑哦。淋少许芝麻油，撒上炸葱，味道更佳哦。不喜欢也可以不放，随意就好。我是买现成的炸葱，要用的时候我会习惯性用烤箱烩气炸锅烤一烤，这样口感会很酥脆哦。嫩蛋蒸醉虾就做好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个人认为虾壳一起蒸味道更好，而且还可以保持虾的形状不卷曲。如果想要可以看见完整大虾，那么蛋也可以放一粒就够了。我和家人很喜欢吃嫩蛋，所以我们放2颗鸡蛋，大家按自己喜欢调整就好。还有另一种也是大虾蒸蛋的做法，下次我会再分享给大家哦。大虾是一种营养丰富的食材，它富含高质量的蛋白质，是良好的蛋白质来源之一。
此外，大虾还含有丰富的矿物质，如锌、硒等。这些矿物质对于人体的免疫系统、细胞功能等方面都有重要作用。同时，大虾富含维生素 B12、维生素 D 等，有助于维持身体的正常代谢和生理功能。喜欢较扎实口感的蒸蛋比例1:1.2，喜欢水嫩豆腐口感的蒸蛋，水嫩的蒸蛋比例1:1.5，喜欢更嫩口感的蒸蛋比例可以再增加水，如1:1.8到1:2都可以。我的频道有3000多个食谱，一定有您喜欢的食谱哦。不懂要煮什么，就翻一翻看看找灵感吧。我每日都会上传双语视频食谱分享给大家，中午是中文视频，晚上8:30为英语版本。欢迎大家关注收藏食谱，记得要关注我的频道，那么就不怕找不到我了。对了，如果您在寻找健康低脂食谱，欢迎到我的频道看看吧，哪里目前有388个健康食谱哦。我喜欢简单食谱，因为我相信美味的食物也一定要简单，可以快速完成。毕竟每天的事情已经这么多了，对吗？我的频道里还有更多美味的简易食谱，有兴趣的朋友记得也要去看看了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美味食谱，不要错过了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一个视频不见不散了。